渔光岛来找看有啥物物件无？10块，哈哈。哦。1块。 10块，规个海滩拢无人来整理，疫情的关系拢无整理，规个拢垃圾。今仔人嘛足济啊，若是阁有一寡人来咧佚佗啊。 1块。1块，哇，好厉害！机械厉害，是我厉害。我最起码会掉咧哈。50块，50块啊！多大的山？那你动一动。
5块。哈哈，10块，这1块有够济。啊！戒指，哈哈。什么戒指？看无什么材质的。玩具的，哈哈哈，烂死了。镀金的，扎眼的啊、奢侈，钥匙，这给你，啊，这个你收着，啊，我拿这个去冲一冲水。这个他妈恶掉了。现在2个了，什么材质啊？唔知啊。对吧？要很呢。等一下呢，这是外面挂的啊。耶，这边可以。10块。拉环，可恶！嘿嘿。这个。嘿嘿嘿。
哈哈，手机，上面的坏掉了，哈哈。玩具项链，干的。干，呵，椅子，呵呵，垃圾。嘿嘿，银吊坠，来看一下今仔日学到啥物件的吼。咱学到，因为我头前嘛有甲算过啊，学到295块，啊个一寡这啥钢链。 钢手链，啊，这钢项链，啊，一样互我带一条当做K金的戒指，但是这毋是K金，这是钢戒，镀金的钢戒。伊内底只有写迄个写编号316，啊，个一样电镀的戒指，啊，一样。 银吊坠925的，才有写925的银吊坠，奢侈。是泡水的烂苹果，这今仔日找到的物件。